活 APP。 您现在所收听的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所直播的台湾 APP 节目，我是陈世莲。现在所进行的单元是生活 APP。您睡前会失眠吗？根据台湾最新一项调查，全台慢性失眠症盛行率为 20.2%， 也就是说平均每五个人就有一个人会失眠，包括了入睡困难、睡眠品质不佳以及早醒等等的症状。如果进一步分析失眠者的睡前行为，其中有46%睡前看电视，而使用 3C 的比例则为53%。到底目前台湾失眠的状况是怎么样？而使用3C 产品是否会影响睡眠？我们又该如何事先避免？今天为您邀请到台湾睡眠医学学会理事长林嘉谋医师为听众分析。林医师你好。你好。是林医师，我们在前几天有公布了一份2015年最新的睡眠调查哦，您可不可以大概跟我们讲一下，就是说这份调查它的结果大概是怎么样？然后在年龄层分布上有没有哪个族群是特别突出的？就是说，其实来讲，我们每年就有访那个美国的睡眠医学会，他每年会有一个电访的那个调查出来。是。啊，这一次他样本数大概是1000位左右，然后分北中南，啊，然后我们去分析说，可能就是大家失眠的比例来讲，大概来讲还是跟以前差不多，大概是2%左右。是。啊，另外的话就是说，因为这几年来就是3C产品，就是说可能大家一直都在滑手机，睡前也在滑手机。是。我们是觉得说那一块应该会干扰到睡眠的品质。嗯哼。所以之后我们就增加了3C产品它对那个睡眠的影响。是。这一个就是我们就加入这一部分。我们是觉得说好像看起来没有那么大的是影响。不过后来我们自己分析的大致上在50岁以前的话，我们是有看到的就是说，好像如果使用3C，睡前有使用3C产品的这一群人的话，他好像就是说觉得会影响他的睡眠的比例会比较高一点，就是说可能大概是53:47啦。不过我们在看统计上面的意义的时候，因为你看1000位统计的人，然后大致上20%里面只有200位。左右的话有失眠的问题，200位来讲的话，你再去区分说，在里面要去再去看一些失眠的原因的时候，有可能，就是样本数不够大所造成的那个影响，这个是要列入考虑。我们在那个调查里面，没有哪个年龄层或者是哪一个族群是特别突出的、啊。他们大概来讲的话，分布族群都是比较一般的，就是说可能是20到64岁这样子。是族群分布是还蛮。是不没有说偏哪一边的、啊，不过来讲的话，就是因为3C产品，它比较目前来讲的话，还是在大概60岁以前的人比较会用，60岁以后的人还是使用上面还是比较少一点，所以会不会因为这样子的话，就是会比较偏年轻人？是这个可能也是另外一点需要去注意的。是林医师，我们现在回过头来谈一谈这个所谓睡眠这件事情哦。我们一天人当中最好的睡眠的时段跟那个时间的长度大概是多少啊？就是说其实来讲的话，我们一般人最好大概就是说可能在6到8个小时是我们一般就是希望说他的睡眠时间大概会比较足够，起码要6个小时以上。是。他最好不要超过8个小时，因为8个小时的睡眠其实来讲他已经会，就是因为统计上面来讲好像也是说睡得太多的话，嗯哼，好像就是因为如果说你超过8小时以上都在睡觉，有那个大部分这些人的身体状况也都不是很好啦，所以一般而言的话就是说睡得太少也不好，睡得太多也不好这样、另外的话就是以睡眠的时间来讲的话，就是说还是说正常的，可能我们一般会希望说在12点以前起码要睡觉啊，可是来讲现在人由于说工作的关系，时常有些人轮班工作的关系，11点12点才下班，那之后来讲的话他们回去的话他们会到2-3点之后才睡，这个可能就是现代人的一个生活形态，没办法改变，就是说轮班工作者的他的一个悲哀啦。因为有些人来讲的话，他就是有些人来看诊的人，他就说他都很晚下班，然后回去之后都睡不太着。是，所以如果是说比如说我平常的工作就是晚班了，我就是凌晨要上班，
那我平常的睡眠，如果是我维持，比如说早上凌晨五点我入睡，如果维持是这样子的话，会不会影响我们的那个睡眠的品质啊，或者是会有失眠的状况啊？就是说，因为以上次高铁的事件来讲好了，嗯，高铁的那个来讲的话，它就是它好像是最后一班的话，等到他下班之后，大概回到家是一两点。是。然后，他睡不太早，他就吃了安眠药。嗯哼。然后，清晨五六点的时候，他又觉得他睡得不太好，他下午要上班，他又吃了一颗安眠药。嗯哼。所以来讲的话，就是轮班工作者的话，如果他再加上有些失眠，然后再加上一些工作的压力，的确来讲的话，就是会干扰到他们的整个的睡眠品质这样子。嗯、就是我们每个人的作息，其实来讲，如果说就算你五点睡好了，是，可是来讲的话，你我已经习惯了白天的精神，什么工作的精神也都不错，那没有关系。嗯哼。可是来讲的话，如果说你因为这样子会睡不着、睡不好，会影响到你白天的精神，嗯哼，工作的精神这些等等，这样的话，可能还是需要去治疗。这样是林医师。那如果比如说我们一般上班族的话，您会建议他们做午睡吗？上班族的话，因为现在常常都最大的睡眠问题就是睡眠时间不够，是常常有时候都不足六小时。嗯，所以来讲的话，就是如果说你晚上睡眠时间不足六小时，白天到中午左右的话，就到下午左右会有点累，会影响到你下午的就是工作精神的话，是一般还是建议说午睡的话可以睡半小时。啊哈，所以也是建议大家能够有时间的话，就可以午间稍微休息。对，就是说如果稍微睡不要太久，因为你睡超过半小时以上有可能进入深睡期，但睡起来反而会觉得更头昏沉沉。那你如果说稍微趴一下大概30分钟以内的话，它比较不会去干扰到你整个的睡眠品质，这样就是说下午的那个工作精神这样。林医师可以跟我们谈一下，就是说像我们现在人因为工作 tempo 可能会比较快一点，就你们的调查造成失眠的原因大概有哪些啊？会造成这个来讲，个性还是最主要的啦。是。另外的话就是当然来讲的话，电视啊这些三 C 产品，像一些习惯不良的说他可能在那个床上看电视啊，然后看书啦、然后使用一些三 C 产品啦、那还是说可能就是睡前抽烟啦、然后就是说睡前看政论节目、然后情绪激动啦、还有一些更年期啊、这些等等的因素的话，比较容易就会去干扰到睡眠品质。嗯，所以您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在睡前看了一些容易让自己情绪亢奋的一些电视或者是3C产品，所以才影响我们那个睡眠的。对，他这块来讲的话也占有一定的比例。当然有些人来讲更年期这一块也是蛮常见的，就是更年期的话就是说可能晚上就是说可能荷尔蒙的关系会比较容易情绪激动啊，然后就是那个脾气比较暴躁啦、然后那个睡眠会也会影响到说你整个的睡眠的品质这样。就是身体的状况来做刺激就对了。是。那您刚刚有提到一点点就是说我们睡前使用3C 产品，它是绝对会影响我们的睡眠吗？我们在这一项调查其实来讲的话，就是说起码不，我们不敢讲什么，起码会让你的精神变好，就是你本来很想睡。然后你那个3C产品一来，哇，看到某某人给你回的一个，在 Facebook 上给你回的一个很有趣的啊，还是说今天来讲的话就是那个看到一个很好看的节目啊，还是说很好看的那个影片，你看了之后你精神就来了。一方面来讲是可能是剧情哦，一方面来讲的话可能是蓝光的因素，就是因为荧幕如果是蓝光的话，它会刺激视网膜，然后会抑制那个就是褪黑激素的分泌，那这些等等的话都会让你的那个整个睡眠时间往后延。那睡前使用3C产品的话，对年轻人来讲是不是影响会再更大一点点？对啊对啊，就是说可能在这一块来讲，这一块其实在年轻人占的比例会比较高啦。就是说我们在临床上面看到的也是说有一些年轻人他来求诊的时候，其实很多很少就是都是比较少说是因为心理因素工作压力那些，大部分是课业压力，是，然后就是说可能在睡觉前，反而大部分是课业压力，然后可能是由于说睡觉前使用电脑啊，还是说那个整个生理时钟就是没有调好，造成的因素会比较多这样。但是他们两者之间好像是没有绝对的关系嘛，对不对？对，就目前来讲的话，我们统计上面来讲的话，
是没有说绝对的关系，可是或许是由于样本数不够大，就是说这一块来讲可能还是需要说更大的样本数的才去看。因为以今年年初就是我记得是英国，他有一个报道就是说他们去比较说那个平板跟现在 Apple 的这些背板是黑的这一种，还是说跟看书的这些来讲的话，好像使用这些平板这些来讲的话，它会影响到会让他的睡眠相位往后延，起码都半小时以上。林医师，您刚好提到，就是说我们睡前看电视很容易这个刺激我们的一些可能感官呐、啊、然后会更不容易入睡。对啊，还有视网膜啊，去抑制一些荷尔蒙的分泌这些等等。对，是。所以如果说目前如果我们有听众朋友现在有这种失眠的状况的话，你会怎么建议他们去比较好入睡啊？因为先来讲，就是说第一个我们要强调的就是说就是运动很重要，因为运动来讲的话，它的确是可以让人容易放松。是，然后来讲它可以强化生理时钟。嗯，那另外的话就是要去注意的，就是说是你要固定时间起床，因为现在人有时候他为了要补眠，他是让睡到中午，那这样的话其实来讲的话，它会让整个生理时钟更乱，特别是有时候你假日的时候你又睡到大概中午、然后晚上又很晚睡，这样会造成一个恶性循环，就是说反而来讲的话就是晚上又更晚睡，然后礼拜一又要很早起，反而压缩到你睡眠的空间，这样子会造成一个恶性循环。是啊，另外的话就是说在咖啡因的这些使用上面也要注意，就是有失眠的人茶跟咖啡来讲的话，在中午以后尽量不要使用。对，可能睡觉前的话就是一个小时左右的话，就是有失眠的问题的话尽量改成看书、看报纸、听轻音乐这些等等。灯光调比较昏暗一点，不要说看说争论节目啦，还有就是说灯光很刺激的这些三 C 产品的节目啦。另外的话就是说睡觉前尽量不要吃大餐，是因为现在有时候很晚吃，你如果吃得太饱的话也会干扰到你的睡眠，就是这样子。是，那在使用安眠药上呢，如果睡不着来一颗安眠药。其实来讲的话就是说一般的安眠药建议的使用，我们会建议说像调时差啦，还有就是说像失恋啦，还是说像就是工作压力啊、情绪的压力的时候，你短期可以使用，大概就是半个月、一个月左右。可是当你如果超过一个月以上都要持续依赖安眠药的时候，你还是需要去找专业的这些医生去寻求专业的咨询，这样子。就是在短时间之内的话，我们可以对，就是说你如果因为时差这些你两个礼拜左右这个可以啊。可是你如果长期的话，可能还是要寻求专业的协助。对，就诊会比较好。超过一个月超过一个月以上，很容易以后会变成瘾这样。对，如果他们在使用安眠药上面过量的话，会有什么样的风险呢？成瘾的话，就是说他们来讲的话，不吃大概就是睡不着，而且会有一些焦虑啦、头痛啊，就是说会有一些就是成瘾的这些症候群存在。然后另外一面来讲的话，它会影响到你的认知功能，白天来讲人会比较钝啊，然后比较容易就是忘东忘西啦、然后专心度也不够这些等等。至于有些人说会不会说以后比较容易失智，这个可能需要更多的研究这样。是，我们在临床上面有没有看到什么样子的这种安眠药使用过量的个案呢？这些人来讲在常常都是在精神科、然后他们常常就是有服用一些抗忧郁药物啦、还是使用大量的那个安眠药。他们这些人来讲来的时候，有些人是因为吃药的关系会过度肥胖，这些人来讲的话就是他们的反应啦，还有一些跟人家的对答上面来讲的话都会比较迟钝一点。是，林医师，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说像这种失眠的其中有一个症状就是可能会就早醒这样子哦。那我们一般的想失眠这块的定义就是说可能30分钟以内睡不着，然后病人来讲的话他可能会就是可能要花30钟以上才睡得着，然后他会提早醒，还是说他睡觉的品质不太好，会常常醒过来，是，然后一个礼拜会超过3次以上，那他会影响到白天的这些精神，然后跟工作的效率这样子，那这个是目前失眠的定义，而且情形来讲已经超过一个月以上这样子。那比如说我失眠了，我可能隔天要上班嘛，但是我为了要让自己今晚更好入睡，我把自己故意搞得更累，您会建议这样子的一个做法吗？其实来讲你这个想法其实就跟我们的
有一个在行为治疗里面有一个叫做刺激控制法是一样的，就是所谓刺激控制法就是说，哎，我除非就是想睡我才去躺床，我躺床了之后如果超过30分钟二三十分钟我睡不着，我就要起来，就是做其他的事情，是，然后让自己就是有睡意之后我才去躺床，可是如果躺床之后还是没有睡意，我就又起来，就是让自己就是累一点，累积睡意这样子，然后之后来讲等到真的精疲力尽了，哇，你躺下去就很好睡，这是我们叫做刺激控制法，就是在我们行为治疗面有这一块，对，哦，所以这种方式是可以做的吗？对，就是可以减低你的药物使用量，还是说可甚至于有些意志力比较强的人，他可以完全就是不用药物这样子，就不用硬逼自己一定要躺在床上，反而不容易入睡，对不对？对对，因为我们人是一个习惯的动物，就是身体的记忆，就是说，哎，躺在床上是睡不着的。那样的话，你就算说，哎，白天再怎么累，你一躺在床上，哎，你的精神就来了。所以来讲的话，就是要把自己训练成接触到床，就是不做其他事情，就是睡觉。是。林医师，您刚好提到一点啊，就是说我们在睡前的时候要避免喝茶、咖啡等等这种比较刺激性的一些饮料或食物。就是说，可能在下午之后就尽量不要。那我们反过来问哦，就如果像这种比较刺激性之外的呢，我们如果平常有没有一些什么饮食，反而容易更帮助我们入睡的一些食物上？就是帮助入睡来讲，一般就是有人说是那个就是奇异果可以帮助睡眠。是，有些人说补充钙跟镁啊这些等等会有助于睡眠。另外的话就是有些人是说，哎，睡觉前的话喝一杯热牛奶啊，还是吃个小点心啊，血糖高一点会有助于睡眠。就是说在这一块来讲，其实是比较少说那个吃什么就一定可以帮助睡眠，是比较少。只是说可能在这上面来讲，就是说可能也是要注意到身体的一些状况啊，还有就是哺乳胎儿的话，大概也睡不着。我想现在科技进步之后呢，大家在路上可以看到很多的低头族哦。那么使用3C虽然目前还不能够直接证明是造成失眠的主要原因，但是我想睡觉休息呢，就应该要好好的放松身心，才能避免导致失眠的恶性循环哦。那今天再次谢谢林嘉摩林医师呢，跟我们一起来关心这个失眠的问题哦。谢谢医师哦。好，谢谢。